安怎啦？对啊，哎，我目睭皮吼，一直跳，一直喘吼，喘袂停呢。啊，倒一位。啊，倒跳灾又跳灾，哎哎哎，陈恩，我讲，咱家南都即款又过袂去啦。哎，哎呦，你这个人来安尼啦？啊，你做人老爸的人，啊，讲到恁后生陈恩，拢无一句好话，你是咧？唔爱，啊，无啥话。迄一个任何做爸母的啦，家己的囡仔无想要讲几句好话，迄是恁后生袂堪要学落的啦。啊，伊是代理董事长尔呢，迄讲话比迄办秘书边院长较大声，伊是啥？伊是靠说讲哦，柯小平是因某啦，对无？哎，咱今仔日是伊甲小平婚礼呢，伊今仔日用愈热，伊当然心情会袂好嘛。哎，你敢无伊？加相信你后生安尼，一丝丝啊，加相信一丝丝啊。伊款先相信一丝丝啊，就好笑。你哦，你是正经做出一件无赖的，啊？我是感觉，但陈恩，袂啦，哎呦，袂你讲啦，我讲无效啦，下袂咱拢管袂着，咱也无多管啦。我敢清楚知一点尔，伊这若爬旅馆哦，咱两个加烦恼啦。哎，你嘛愈爬愈悬，愈爬吼，我来早班就行走我这条路啦，我来讲啦。哎呦，你莫一直讲这個啦，你愈讲我目睭喘愈紧，哎，我要来便所边洗洗啦，看会较好。别讲，阿伯。阿哪？啊，你查啥物件无？锁匙。啊，要求骨的要求骨，我就知伊来找我，绝对无什么好代志。阿伯。物件我已经刷出来啊！你确定要伫个婚礼上，互杜承恩歹看？歹看！迄家己囝若做唔对哦，我咧讲啦，爸仔囝面子拆破，我上爱甲架死啊！现在动车才是领导变数的哦，走路是免看路的呢。方世贤，我等下走到倒位拢会拄到你啦。你有啥人介意跟在我后边就对啊。为着要抓你的看板，我当然嘛爱甲你对付掉。也毋过我是甲你提醒啦，你是毋通为着要过好日子哦，想要一步上天啊，爬得上紧，到时迄个寡家人来踢出门，真歹看。哼，小平仔，我是清白的，我唔惊你搞不好。是讲你报警了袂？报啊，早就报啊。但不过杜承恩，伊得给报着。到时柯小平甲你免死金牌收倒转去，你就知影讲命干那一条命，永远都无效。你先烦恼你家己啊。等婚礼结束了啊，你就马上物件款款离开病院。小平跟陈恩，干杯！
家里。啊。啊！你！郑嘉玲，就是我。闭鬼闭鬼！对于婚礼是柯小平要办，不是我要办的呀。你想怎买美呀？输了吧，你是给他买落去，就不当时就通走吼。家婆欢迎你，请你出去。哎，我这个真话足久的呢，你嘛给我给你一杯孟婆汤，就好我走。另外，就等你倒台。你要领到一支啊？你这话嘛，太过粗鲁啊！哪会粗鲁？细贺，潮汐般的祝贺。这得跟福如东海是同款的意思啊。那你另外一支，你要安怎解释？你不要家己去想哦，我现在怎么要跟你解释啦？还是你的头脑都用来想要安怎歪歌，安怎欧吉？你就是安尼叫做柯小平的，敢不是？上你啦！你看我有什么文化？你又针对我来？你卖想要保留我跟小平的感情？够假啊！你深情暖男的戏哦，连鬼都无想要看。啊！心机嘛袂赴啊！盖什么垃圾袋？咱大家今仔日做一届盖什么车？这这，就是给人看破卡丘的表情。啊，你内底有看什么好料给人知啊？这个，敢不是陈哥拉出来一个风水杠？啊嗯。这不是风水缸，这是杜承恩用来安看犯罪证据的工具。你袂感觉迄下骹的沙铺甲特别薄？内底有啥，咱看卖就知。等下，这是我私人的物件，你袂当看。这是刚才我姐姐，敢有比你的清白搁较重要？就是啊，讲破一个，我赔你一百。公平！这，啊，过来！不是风水缸，这是聚宝盆。来的哪有这么多钱啊？这么多钱哦，应该就是有像欧西的钱啦。不是，不是，那你是安怎？你不爱把钱放在银行，等到被藏在这鱼缸里底啊？都是因为来路不明嘛，你才给人知。陈恩，你不是讲你无欧西？你搞我骗！小平，小平，我无骗你，我哪有可能骗你啊？我即马是代你当署长，我所做一切，拢是为着爸，甲爸伊管你好。我哪有可能趁爸倒落去的时阵，做出一款垃圾蛋？但是这个鱼缸是伫恁爸恁妈因家搬出来的，这个鱼缸是你买的，这个钱当然甲你有关系啊。鱼缸是我买的，啊，不过钱不是我的。谁知道你是不是有对鱼缸动下手啊？哎，你这死哪里啊？嘿，
这脚你搬来，我大兄你是搁交天交地交台面交南交头，叫我跟你骂袂去顶当。你妈啦，讲义气甲公平，你当家就因两个是十八岁朋友啦，啊？周公平以前介意王雅婷，你现在想义气，你跟王雅婷冒孰高？我听着，你就是想要替王雅婷出轨才安尼做。小平，你千万唔通相信伊讲的话。公平甲义气的话，我永远唔相信。啊，不过恁爸讲的话，我敢无应该相信？阮爸的话当然袂当相信啊！阮爸甲王雅婷一直有在联络，而且伊嘛一直唔肯认你是媳妇，无定着就是因两个人串的好事要互我歹看。你应该相信我的话，我是绝对袂骗你的。杜承恩，把你的话收回去。你哪会安尼讲家己的爸爸啊？我是到底讲唔对啊？那不是阮爸阮准，公平甲义气是要安怎走去阮家，甲鱼缸搬出来动脚手？就是阮爸想要互我歹看。恁爸是安怎爱互你歹看？安尼就对伊有啥物好处？我哪会知影伊互相利用啊？无听到是方世杰，无听到是院长，嘛真有可能是任何一个想要坐董事长位置的人。凡是小雪还是查理嘛，无一定啊。杜承恩，你个真老寒拖嘛！你当作你凊彩讲两三句话，柯小平就相信你啊？小平，我是你未来爸，嘛是会当照顾你后半世人的人，你相信我对吧？我想要听你妈安怎讲，妈，你想了解陈安，你敢真正相信？这个美金跟陈安一点仔关系拢无。妈，小平安尼问你，就代表伊真重视你看法。你也想好清楚才讲，因为你讲的每一句话。都会影响到我跟小平的感情，还有未来。你点点啦，我相信陈恩。我自头到尾，我拢相信陈恩。我不管你做什么代志。我拢相信，伊是一个有良知、有站直的人。啊，不过，今仔我已经无法度阁相信伊啊。妈，你今仔是讲啥？我讲你做唔对，是安怎？唔是你的钱，你的功课，恁丈人今仔。多得便宜，不是要让你用这个口罩来乌色。你是给爸生闹气啊，是？爸，你为着要替王雅婷出气，你就安尼用我的后脚。我是王雅婷搬到来囡仔的爸爸，你敢不知道你安尼做，囡仔出事了，绝对我分你的。你早就已经不是我搬到来面囡仔的爸爸了。